说人情冷暖，诉世间百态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翠花的秘密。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于家出事儿了，于浩的父亲沈莹的公公一个人在家的时候突发急性心梗，等到被邻居发现时，人早已经不行了。葬礼上，于浩的妹妹于娇指着沈莹骂道，要不是你硬逼着妈去帮你带孩子，爸也不至于在家晕倒都没人发现，都是你害的。婆婆的哭声更大起来，她抱着骨灰盒自责不已，一遍一遍地说自己不去看孩子就好了，应该在家陪伴老头子的。沈莹既伤心又委屈，公公平时对她不错，如今去世了她也很难过，可是这个事情也不是她能左右的，她也没想过会是这样。她望向于浩，希望丈夫能帮自己说句话，可是他并没有抬头看他，他低头安抚母亲，似乎也在埋怨沈莹。于家的众多亲戚在场，言语口气中除了惋惜也多了些责怪。沈莹孤立无援，百口莫辩，他虽然是无心的，但这件事情终究是跟他有关系，怕是以后一辈子都要受于家人的埋怨了。委屈和自责一起爬上心头，沈莹哭得更伤心了。沈莹父母早逝，家境不好，只有一个亲姐姐相依为命，所以找对象的时候也不挑对方家境。于家比沈家更穷，当初沈莹和于浩结婚的那一年，正赶上于家穷得丢掉的时候，于浩的大哥骑摩托把人撞了，自己翻车后当场人就没了，大哥全责，于家东拼西凑到处借钱才完成了赔偿，半年后又给沈莹和于浩办了婚礼，至此于家欠了不少的外债，小两口唯一有的也就是沈莹父母留下的一套房子了。婚后沈莹怀孕，公公婆婆知道后就搬过来说要照顾她，从来没有在一起生活过的婆媳突然在一个屋檐下，自然是少不了有些摩擦的。婆婆生性要强，事事都要管着，不听就是不像，沈莹被闹腾得苦不堪言，公公是个好脾气，总是从中说和，但是每次都被怼回来，没有一次说过婆婆的。有一次婆婆让沈莹洗碗，并训她水流太大不知节省时，于浩看不下去说，水流大洗得快，节省时间，你弄得水流小得可怜，又洗不干净又浪费时间。说完他走过去放开水流，让怀着孕的沈莹过去歇着，她来刷碗，从未被反驳的婆婆炸了，连夜收拾东西就回老家了，说老了还得看人眼色生活，她再也不来了。于娇知道后也不分青红皂白，直接打电话过来把沈莹好一顿骂。沈莹委屈，于浩却说那是自己从小都护着的亲妹妹，叫沈莹还是让着她一些。一直到沈莹生下孩子，公公拎着大包小包来看了一次，她待了几天就被婆婆打电话叫走了，婆婆自己就真的没来。月子期间，沈莹一个人根本忙不过来，就请了一个远房表姨过来帮忙，给了人家一点钱，月子好不容易熬过去了，出了月子就难办了。沈莹通过多年的打拼，总算当上一个大型连锁公司在他们本地的分店店长，下面多少人虎视眈眈盯着他的位置，要是他在家待时间长了就再也回不去了，多年的努力也就泡汤了，只能请婆婆来帮忙了。沈莹回老家开口请求婆婆，开始婆婆说什么都不肯，沈莹磨了三天她才同意，结果公公说家里农田离不开人，她就不去了。沈莹说农忙时他们会回来帮忙，现在不忙就一起去吧，相互之间有个照应，公公说什么也不肯。沈莹知道公公是受不了婆婆强势的脾气，也不想夹在中间为难，再想想公公平时身体也没大碍，她想在家过几天清闲的日子也没有什么不对，于是沈莹拉着不情不愿的婆婆就回家了。沈莹终于上班了，可万万没想到婆婆来看孩子才一个月的功夫，公公就在家突发疾病，公公的后事办完，于娇依旧不依不饶，婆婆和于浩也略显指责，沈莹也有些自责，如果婆婆当时在家
公公或许能捡回一条命。想起昔日公公对自己的好，她感觉特别对不起他。婆婆让于娇不要吵了，造成今天这个局面也不是沈莹故意的。沈莹泪眼看着婆婆，感激她能这么体谅，但是婆婆又说家里原本欠的外债还没有还清，现在公公不在了，这笔钱只能大家一起帮忙还了。婆婆让沈莹不要在家待着了，找点事做，一家人帮衬一下，而她也不再帮忙看孩子了，要去找个保洁的工作，尽早把账还上，减轻家里的负担。没有婆婆的帮忙，沈莹犯难了，但是家里在紧要关头，公公的去世又让他有些愧疚，他只能哽咽着点点头。于浩又刚好被派去外地支援分公司三个月，沈莹刚开始不同意，如果他走了自己照顾孩子就更难了，但是架不住工资翻倍，于浩好说歹说的劝沈莹。沈莹后来想通，算了，谁让家里现在正是用钱的时候呢，要咬牙早还完账早了事儿，就让他走了。可是孩子怎么办，他还那么小，请保姆吗又是一笔开销，还不一定会把孩子带好，沈莹也不放心。综合考虑，他决定找个时间自由还能照顾孩子的工作，辞了之前的工作，看了好几个工作都不适合，最后沈莹想到了送外卖。沈莹将孩子放在全职在家带娃的姐姐家，把自己的电动车收拾好，穿上公司配的衣服，戴上头盔就跑起来了。就这样，沈莹开始了边照顾孩子边挣钱的日子。孩子不认奶瓶，没有办法，沈莹每天都是送几个单之后就去姐姐家喂孩子，然后又风尘仆仆地再去接单，晚上送完最后一单，赶在姐姐睡觉之前再把孩子接回来。好几次小外甥生病，姐姐要去医院没法兼顾，沈莹就把孩子背在胸前，就这么上下楼跑送订单，需要喂奶的时候就找个公厕躲在里面喂完，接着跑下一单。沈莹已经记不清有多少次在那狭小闭塞的空间里她都快哭出了声儿，但是想想于浩经常都是加班到半夜，婆婆天天早出晚归，休班日还去找了个兼职，全家人都在全力以赴，她怎么能抱怨，咬牙挺一挺，过了这段日子就会好的。她现在又能工作，又能照顾到孩子，还能帮家里还债，还有什么不知足的呢？三个月就这么磕磕绊绊的过去了。那天是于浩回来的日子，沈莹也没有接单，决定休息一天，一家人好好聚一聚。于娇和婆婆在客厅看两个孩子，于浩帮忙布置碗筷，沈莹在厨房做饭，就差最后一道红烧肉了。她做到一半发现于浩最爱吃的那款红烧酱油没有了，沈莹刚想打发于浩去买，但又想想这家伙平时只知道好吃，却不知道从哪家买，正好家里最近有些日用品也可以顺便添置了，他决定还是自己去买。沈莹把火关了，跟家里人说他要去两条街以外的大超市去买些东西，就匆匆出门了。这个牌子的酱油原本只有大超市有，也赶巧走到楼下拐角处，小卖部的老板娘和沈莹打了声招呼，说他要买的那种酱油他也进到货了，省事了，不用跑那么老远，一家人还等着吃饭，当然是越快越好了。沈莹高兴地拿着酱油回家，走到自家楼梯口，门是虚掩着的，沈莹走的时候着急，门都没关好，也没有人发现。这些人啊，只要沈莹在家就都成了甩手掌柜，啥也不管。沈莹刚想打开门，听到屋里于浩和于娇正在说话，你的网贷还剩多少，于浩问，还有20万。于娇语气微弱，不好意思的感觉。沈莹一直觉得小姑子过得风生水起的，没想到她还有这么多饥荒，但没等她反应过来，接下来的内容杀了她个措手不及。这个东西利滚得太厉害了，我这每个月都给你钱还是赶不上她的速度。婆婆也开口了，是啊，不仅仅是你哥的钱，还有我的工资和你嫂子的钱，
我也都偷偷给你了，也还远远填不上这窟窿。怪就怪咱家不是什么富裕家庭，你当初开店的时候支持不了你，只能自己借贷，还不敢在婆家如实说，让你抬不起头来。说着说着，婆婆哽咽了起来。她顿了顿，又继续给于娇打气，还好现在你嫂子她以为再帮我和你爸还债，她出去挣点也比在家待着强。于浩也安慰起妹妹来，对，孩子平时有沈莹她姐帮着照顾，她闲着也是闲着，不如出去多挣点，我那个工作的实际工资你嫂子也不知道，我把埋下来的树都给你，咱们一家人一起共度难关。门外的沈莹就像被雷劈到了一样，全身每个神经都冒着火。然而接下来于娇的一句话更像一道闪电，把她从里到外电了个遍。都怪我爸爸那天也许是接到电话后听我欠了太多债，太过激动心梗的，要不然他怎么会突然间。原来公公的急性心梗死是由于情绪激动愤怒诱发的，他们却都一致地把这个屎盆子扣在了沈莹的头上。于浩工资瞒着他，婆婆耍心眼，这样的一家人让沈莹感觉恶心，她气得脸通红，一把推开门，咣的一声门撞向旁边鞋柜，给屋里的人吓了一跳。沈莹瞪着眼睛，抻着脖子，手指着婆婆和于浩，大声骂道，浩，你们这一家狼心狗肺的，用我的钱去填补于娇的窟窿，还不让我知道，我还傻乎乎的着急帮家里还债，你们还有良心吗？他越想越委屈，眼泪珠子不停地往下滚，我天天送外卖，风吹日晒的，还得来回趟给孩子喂奶，他有个头疼脑热的时候，全都是我自己在应对，你们没有一个来帮忙的。于浩看大事不好，赶紧上来劝。沈莹更气了，你还有多少事瞒着我，你不配做一个丈夫，更不配做一个父亲。婆婆最开始先是被吓到，一脸心虚，但此刻见沈莹开始哭，她反倒淡定起来，她梗着脖子说，怎么，你还想离婚不成？你没有父母，长得也不好看，离婚再带个孩子，谁还能要你？沈莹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到今时今日，她终于明白，婆婆一直都是看不起她的，觉得她没娘家撑腰，才敢这般对她。以后有没有人要我，我都愿意，哪怕自己一个人带着孩子过，也比被你们这一家压榨干净强。婆婆嗖地从沙发上站起来，你，行，离婚是吧？那就等着慢慢磨吧，现在可不是一天就能离的了的。沈莹知道她说的什么意思，不就是说现在离婚有冷静期吗？不就是还想赖在这里多住几天吗？没门，于娇还有那么多欠款，婆婆要是回老家，工作机会少，挣的也没有这里多，就帮不了她。他们想好处全都占尽，做她的春秋大梦去吧。晚上于浩挽留她，可不可以不要离？沈莹心意已决，她笃定地说非离不可，并且一再强调，如果不离，她就会把于娇欠债的事情捅出去，看她那个脾气暴躁的老公会不会给她好日子过。于浩说，千万不能让于娇的老公知道她欠债的事。她同意了，并约定第二天去办理离婚登记。第二天，沈莹先出门上班，送了一个件后，她就不再接单。趁于浩和婆婆离开家后，她返回到家中，把他们的行李全都扔了出去，同时换了新锁。紧接着她就去中介公司把这套房子挂了出去，中介说这套房子地段还不错，会比较好卖。沈莹决定先在姐姐家过渡几天，等找到合适房子再租房一段时间，等离婚真正成功后再买新房子。当天下午，于浩约定好的时间从公司赶到民政局，与沈莹办理了离婚登记。晚上于浩和婆婆回来后都傻眼了，门口走廊上草垛式的行李堆歪歪扭扭地耸立着，而且门已经开不开了。婆婆打电话质问沈莹，什么意思？沈莹嗤笑，还能什么意思，就是让你们从我的房子里滚蛋的意思。沈莹说，
那是他父母留下的房子，是他的婚前财产，他想住便住，想卖就卖，任于浩他娘俩随意闹，他都准备好了，他不怕。曾经他愿意为家庭赴汤蹈火，而如今面对眼前精心算计的万丈深渊，他果断选择转身。经历这一次事情，沈莹真正觉得一个人的善良一定要有点锋芒，如果运气不好所遇非人，宁可自己过一生，也不要被别人玩弄于股掌中。未来的路也许仍然会苦一点，但是也绝对比现在甜。好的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